全中國而努力，为解放全中国而努力，打倒日本帝國主義，打倒日本帝國主義，為解放全中國而努力，為解放全中國而努力。病夫，一群东亚病夫，都是日本人！杀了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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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杀了你！哎，停車！小姑娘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瑞云。你这是卖什么呀？卖我自己。卖你自己？你爹娘为什麼要賣你啊？是我自己要賣掉自己的。小姑娘，你快告訴姐姐，到底是為什麼呀？我娘快要病死了。那你爹呢？我爹，他是做什麼的？教書的。教書先生，天下竟有這樣的爹！他人在哪兒？在裡面。不，你不買我是不能亂拿着稻草的。懷夫，拿100塊錢來。這個錢你拿着，你媽媽治病的錢，姐姐給的。不，用不着這麼多錢的。小姑娘，你是一個人，不能賣來賣去的。拿着錢，趕快回家給媽媽治病吧。啊！我明白了。求你給我一個，快走！求什麼求啊？求我沒有，快走！我總算明白，為什麼這麼多中國人打不過日本人。啊，快走！小姐，小姐，朱山叔，鴉片的禍害，昨晚今天聽到的見到的，甄家的煙館一定要關，一定要賣。關？捐飛機欠的錢哪兒來？賣？兵荒馬亂的。又能賣給誰呀？那你看誰家合適？扎家。不可能，絕不賣給他們。就是一把火燒掉，我也不賣給扎家。那沒人買得起啊，除非是一把火了。我還騙不上呢，一把火燒掉，我犯法了我。哼。好，扎老爺就扎老爺，不過要有條件，定死他幾條。是。出來吧，躲什麼躲？還沒看夠。你在這兒，我知道你。我什麼也沒看。怎麼，梁中找我有事？還賴呀！我和素琴在一塊兒，你哪次不偷看？怎麼樣，比你自個兒去堂子裡找樂還過癮吧？什麼話？別忘了，我是你老子啊！什麼老子兒子的？有你這麼不要臉的老子嗎？不管怎麼說，我是你爹呀！得了，看就看吧，
算是兒子孝敬老子的。怎么，找我有事儿？真宇把飞机捐了，下面就要卖大烟馆了。这事还用你来提醒？早就安排好了。这会儿啊，我要喝杯龙井茶，抖擻抖擻精神。你爹的体力可不如你呀，白天连着晚上。哎，爹老了。哎，你急什么？他关了，你来开？嘿，我买了不开，我傻呀？我看你确實有點傻。甄家關了，渣家開，這渣家可就要背上罪名了。讓七公公開。七公公開？對，租給他開，你賺大錢，他賺小錢，這黑鍋啊，讓他來頂着。這彎轉得太大了，我喜歡直接的。把甄宇給殺了。你知道了？這日本人都在捐機集會上開槍了，就你這餿主意，這是沒抓到。這要抓到了呢？抓到？我又沒抓到。爹，多動動腦子，轉幾個彎，抓到。要是日本人把你出賣了呢，那我們渣家可就被人給踩平，讓人給滅了。所以不能除掉甄宇，讓他活着，活得生不如死，那豈不是更好？哼，臭小子，你說了一大通，不就是你為了他嗎？我得到甄宇有什麼不好呢？我跟甄宇親熱，聊知心話，你聽着不是更有意思？別來了，爹，你心裡就那麼想的。我說哪來的仙女下凡？原來是魚兒。舅舅舅媽，我是來談煙館的事情。哎，不是捐飛機嗎？哦，還以為要我也捐飛機呢。依舅舅的個性，我捐了1架，你應該捐2架才對。不錯，一點兒不錯。可是現在，我算是心有餘而力不足啊。舅舅您不開口，我心裡就明白了。聰明，這不，我正要花錢買甄家的煙館。外甥女兒，你可以再捐1架飛機，啊，這就等於拐了個彎兒，我也救了一回國嘛。聽說你捐飛機，差一點被人殺了。是差點被日本人殺了。日本人？還記得蘇城那句傳言嗎？甄家不滅，蘇城清譽永世不復。甄家被殺了多少人？6歲的時候，桃花裝神弄鬼；16歲的時候，又有2個家人被殺了。這一次次的，不過我相信，這次應該不會是你。舅舅還不至於無恥到要跟日本人攪在一起吧？魚兒，張某人也是中國人嘛，你一直都在誤會你舅舅。那舅舅卻為何把煙館的價錢壓得這麼低呢？人熟理不熟，常言道，親兄弟還明算賬呢。明算賬，賬明得很。甄家煙館的位置在蘇城是最好的，但是房子的價錢就比舅舅給出的不知道高了多少倍。魚兒，既然要有這麼高的高價，那為什麼還來找我呢？肥水不流外人田嘛。再說，我這個做外甥女的也得好好孝敬您老人家呀。擔當不起，擔當不起，這份孝心太重了。擔得起，舅舅不是已經擔下了甄家的一條洋街嗎？舅舅，別看你現在表面上不溫不火的，心裡不知道有多得意，又有多着急呢。
现在離你想吃掉甄家的夢已經越來越近了。聰明，太聰明了。魚兒，看你這張嘴啊，就想起了你娘。我娘，和我一樣利索嗎？不，嬌滴滴、病殃殃、蕭勃勃的話，從她嘴裡說出來啊，不是媚了男人的眼吶，就是挖了男人的心。舅舅，我不會挖了你的心吧？我的心？你是挖不着的，倒是你爹，在地下听說甄家的烟馆又要歸我了，会被你气得吐血的。我爹，我正是照着他老人家的意思做的。怎么？我們言歸正傳。啊，哈哈哈哈，正傳就是錢嘛，說吧。25家煙館，10萬兩銀子。啊，10萬兩！你要打劫呀？我忙，你們只有5分鐘的考慮時間。過了這村兒，可就沒這店兒了。有，你不賣給我就行了。你還要辦學校，你還要捐飛機，你還要愛國，你還有你的志向，你還要做好人。好人是没有肚臍眼兒啊！你把你的衣服脫下來給我看看，有沒有肚臍眼兒啊？下作！那我不管，我要的是事實。現在的事實就是你不出大門，你舅舅就一口氣吞下你一條羊爹不算，現在又增加了你們甄家25家煙館。朱山叔，我們走。是。哎，等等，8萬兩。9萬兩。10萬兩。朱山叔，我們甄家的25家煙館，是不是又要進扎家的大門了？是，大小姐。這是什麼？你仔細看看，我又加了一些附加條款。還要錢呢？不是錢，舅舅要登報聲明，永遠不得開煙館。就這些？好，簽。今天大某人拼死吃一回河豚。朱山叔，再給舅舅加一條，永遠不得開妓院。好，1條是吃，10條還是吃，要怕就嘗不了這個新鮮了。嗯？什麼聲音啊？梁中，梁中！我就昏頭了。梁中，求求你，现在別走好嗎？怎麼，捨不得我？等着我回來啊！哎，好了好了，聽話，聽話。爹，幫我招呼一下表妹，我馬上來。不用了，表哥，我跟你爹談點事兒。跟我爹有什麼好談的？梁中，這是什麼話呀？明白話，一白一黑，於表妹跟我爹根本就不是一路人。你，表妹，表哥，你來的正是時候，正好見證一下我跟你爹的約定。爹，日本人侵略中國，國難當頭，如果甄家關店煙館，扎家來開，這還了得？別說在蘇城立足，就落在一個中國，也沒有我們扎家的容身之地呀。爹，大於小利，你可想清楚。表妹，你和我爹簽協議，沒開玩笑吧？沒開玩笑。真的？真的。為什麼人有的時候認真起來像開玩笑，開玩笑的時候卻像認真的？什麼意思？剛才收音機裡一對明明很相愛的人，
卻永遠也搞不清楚他們內心的情感是什麼。原來是這樣，我還以為你女朋友在裡面呢。所以真宇，人最容易被誤會，被冤枉。你心裡很清楚，除了你之外，我誰都不會愛。你们这是要干什么？我们要離開這裡。官府，把教室門鎖上，看今天誰能走。你怎麼現在這麼有精神？我，同學們，他抽大煙，他是大煙鬼，癮君子。我是抽大煙，可那是我個人的事情。跟你們都沒有關係。沒有關係？你為人師表，你欺騙了我們所有的人。你不配當我們的老師，你把我們心中所有美好的東西都毀了。對不起，是我不對，是我不該抽大煙，是我欺騙了你們，我向你們賠禮。葉少，能再給老師一個機會嗎？不能。那你想幹什麼？想帶同學們走嗎？門窗鎖了又有什麼用？我們的心全走了。走了以後又能怎麼樣？失學，然後流落街頭，永遠做一個愚昧無知的人嗎？同學們，難道我們被他這樣幾句話就屈服了嗎？難道我們每天上課都要面對一個大煙鬼、偽君子嗎？葉少，學校你們不能離開。我真宇什麼都不對，我不該抽大煙，可是你們不能不學習呀。你想想，如果我們中國人不學習，我們怎麼可能戰勝敵人？同樣是軍隊，為什麼我們幾十萬打不過日本的幾萬？一個泱泱大國，我們卻戰勝不了一個日本小國。是的，我們有很多弊病。抽大煙就是禍害了我們100多年的一個大問題。請相信於老師，我一定可以戒掉。我們中國要從頭做起。是，我們中國是要從頭做起，但是你戒掉大煙，不可能。可能。從現在起，我就戒掉。林院长，你怎么样？你别动，我只把你胸口外面的子弹取出来。你腿上的、胳膊上的我还没动呢。为什麼不一次取出來？沒有麻藥了。沒有麻藥就不取子彈了嗎？鴉片，用鴉片可以嗎？你是不是中國醫生？我死不了。什麼事兒？查老爺這麼着急找我們來？氣味不好，各位留心就是了。怕什麼？吃人不成？他就是鴻門宴，哎，那也得擺出來呀。對對，我們用不着心虛的。哎，是，我們不如問七公公，是七公公的查老爺請我們的。哎，七公公。別動，別動，睡着了，我睡着了。我來了。查老爺，查老爺，啊，請坐。
来說，別再吊众人的胃口了。甄老七，该醒醒了。从今天起，甄家必須斷絕跟鴉片的一切關係。什麼？斷絕跟鴉片的一切關係？是啊，什麼？這是怎麼回事啊？再明白不過了，戒菸，全部都要戒。不行，這是要我們的命啊！是啊，不能戒，不能戒，戒了我們怎麼活呀？真瑜，你想我們死就直接來好了。我支持真瑜，這鴉片根本就是個害人的東西。呸！你現在護着真瑜了，你是不是想偷着抽啊？現在外邊正說日本人要殺中國人，咱們甄家怎麼從裡邊開始殺起來了？大不了一死，今天就算是死我也不戒。不戒了，我們都戒了。朱山叔，在。各位奶奶太太们，把鸦片交到这個房間，你先驗收，先禮後兵，只有半個時辰，之後你就帶着人給我一間一間的搜。是，小姐。懷府，我們走。杜冷丁還沒到呢，什麼時候到？我不知道。鴉片，給他吸幾口鴉片。我不要，你會疼死的。疼死我也不要。喲，紅嘴白牙半天，說了這麼多話，就是沒有人幫我扎某人的忙。家老爺，談不上幫不幫忙，幹這個事得要憑個良心。朱少，我耳朵沒聽錯吧？憑良心，憑良心，你朱壽能爭下這麼大產業？扎振庸，你這是以小人之心奪君子之腹！嘿嘿，我告辭了。嘿嘿，果然是鸿门宴。鸿门宴還沒開始你就走人，太不給面子了吧？家老爺，這個玩笑，你可是開大了。君不見，清平世界，朗朗乾坤。朗朗，打你個朗朗乾坤！鸿門宴這才剛剛開始。現在我們正好談談心，還記得吧？8年前你的兒子打了梁忠一拳，這一棍是我為兒子報的仇，子債父還，你不吃虧呀。掌下之辱，公理何在？公理何在呀？你有你的公理，我有我的公理。我的公理都一筆一筆記在我扎家的賬上。來人吶，在。給我把扎家的賬本拿出來。你們賣什麼？賣什麼？大到一個店，小到一根針，一筆一筆都在我扎家的賬上。你們來得正好，大家來算算這個賬，評評這個公理。這還有沒有公理了？還有沒有王法？我就是王法。我要給臉，不要臉，這就是公理，這就是王法，這就是天理。
鸦片呢？都烧了，小姐。这么快？是的，小姐。姐，你快看！娘，没有了，真的没有了。娘，真的没有了，真的没有了。哦，那是戒烟的人正在叫呢。查老爷登报声明了。姐，你怎么知道的？姐，你说，查老爷盯了我们甄家烟馆那么久，他会说关就关吗？我也猜不透。不过，有他的声明，总比没有强。是谁的叫声？哥哥。对，是少爷房间里传出来的。我们去看看。不开烟馆妓院的声明，以你的意思一发表，这不把你老子的手脚捆起来了吗？你不能开，让七公公开。在中国，一定要把表面的文章做好了，老百姓晕，你要愚弄他们。哎，你这个苏城第一什么脑子？想想过去的甄老爷，哼，我那姑父的气势。哼，我不如甄老爺，可是他死了。哎，我說你能不能不畫，晃得你老子的頭暈。晚了，這麼多年你幹嘛去了？改不了了。哼，看出來了，我看出來了，你小子這臭架子，跟甄老爺有意拼啊！胡說，他見過什麼世面啊？土鳖，頂多一個大土鳖。嗯，你是在罵爹？罵，哼，是為你好。你不能殺人，尤其是甄姨，那可是我的女人。可是你有了這個甄瑜，只怕是什麼事情都不得安生啊！你呀，有你兒子一半的聰明就好了。想不想聽個故事？故事。甄瑜學堂裡有個叫李秀玲的女孩，她有個瘋子娘，本來住在一個小島上。不行，一切都會好的，大家都在戒煙呢，於老師也在戒着呢，忍着點兒，娘，都會過去的。娘，一切都會好起來的，娘，忍着點兒。啊，明白了。甄家所有的人都在戒煙，當然，也包括這小女孩那瘋子的娘。那你說，甄瑜能戒掉大煙？哼，戒不掉。早先英國人，現在日本人都不傻，想戒煙，他不找死嗎？兒子。那萬一死了，那可就是竹籃子打水一場空啊！嗯，空不了。等他快死快空的時候，就用鴉片控制他，把他歸入我的囊中。哎呀，兒子，你對甄瑜可真是一往情深啊！哼，半夜了還出去啊？跟人約好了。對了，咱們得立個規矩。以後該問的問，不該問的就別瞎問。大強，你堅持住！
乃香，乃香，乃香，小姐，小姐，快让乃香抽一口吧，求你了！不行，素琴姐，鸦片已经把我哥害成这样了，不能再抽了。不能啊，你不能这样狠心啊！恢复，保金。乃香，给我。乃香哥，这是我姐亲自给你打的井水。乃香，竹山叔，去拿绳子。是。划不来，按住他。乃香，坚持住！乃香，坚持住！快，竹山叔！快点啊，竹山叔！把脚捆起来。竹山叔，不能这样，他毕竟是大少爷啊！嫂子，嫂子，不能这样！嫂子，嫂子，嫂子，好了，嫂子。为什么不用鸦片？不疼。怎么会不疼呢？比起心里的疼，这算得了什么？我爸爸走的时候，我以为我活不了了。后来我才发现，其實這個世界上還有很多事情要我去做。慢慢的就過去了。現在我明白了，其實這個世界上所有的痛都是可以過去的。有的痛可以過去，有的痛永遠過不去。把你送來的時候，士兵說你一反常態，是因為收到了蘇成的信。信裡面有張照片是嗎？對不起，請你離開，請你現在就離開。對不起，我只是想關心。請你離開。姐姐，姐姐。姐，外父，你怎麼來了？你接得太急，我怕你出事。怕我？出什麼事？我喊了？沒有。還是我也像姨奶奶、姨太太們一樣，用頭撞牆了？姐，你要是像他們那樣撞牆，要是喊了，那反倒好了。姐。我就怕你悶着。從今去吧鐘樓，佛殿遠離卻下山去，尋一個年少的哥哥，聽他打我罵我，說我笑我。你唱的這什麼呀？這還不知道？思凡吶！現在是被逼不過，一個個都思凡了。好，現在戒煙，我不跟你們計較。呀，
你不唱啊？精神头倒好。你到底戒烟没有啊？谁说没戒？戒了。那我怎么听说有人跟他屋里送烟来着？没抽，扔了。扔了？鬼才信呢！怀父，这没你的话。竹山叔在。把这屋子的门窗都给我钉起来。是。干嘛？大家一起戒。不过，谁再敢砸东西撒野，就让竹山叔给捆了，绑出去3天3夜不吃不喝，饿死算了。不，我还是跟二姨奶奶回房里戒吧。那你呢？那还给唱不给唱吧？再唱思凡侮辱我爹，把你嘴缝起来。竹山叔在。其余人各回各屋。接下来就是我跟四姨奶奶的对手戏，我跟她一起戒。我倒是觉得奇怪了，这烟已经戒了2天了，怎么单单今天突然闹起来了？哎呦，难受啊！对啊，实在熬不过去了。真的吗？不用替人瞒着了。查良中，查良中，你出来！振宇，我在外面等着呢。这个场面不错吧？好，比我预想的还要好。你什么意思？振宇，你这么聪明，难道还不明白？你是说激将法？对，激将法。非常时期、非常事件，必须采取非常之措施，其中也包括你。我？对，怀父可以作证，就是我让他把大烟送过来的，因为我料到我越送，你越不抽。对了，当然对了，可是大烟就那么好戒吗？你自6岁就抽，一朝要戒，没有断臂的决然，那是不行的。我知道你对我有所不解，甚至误解，我正是利用这一点锻炼你戒烟的决心。因为我爱你，我不希望你一輩子做一個大煙鬼，所以此舉，你就是把我當成惡魔，我也認了。我樂觀其成，我哈哈大笑。那，你為什麼鼓動姨奶奶他們鬧呢？你一戒煙就神志不清了，你就犯傻。愛屋及烏的道理，你懂不懂？你懂不懂？你看看他們，甄家所有的人都是為你戒的。如果你戒了，別人戒不掉，這甄府裡面還是烏煙瘴氣。你想戒，那是難上加難。你是說，你在幫我？不，我是來破壞你們甄家的，來毀你們甄家的。不，這遭人媽的千古罪名，讓我來背好。梁中，你不懂我，你根本就不懂我。姐，多少吃一點嘛。自從你開始戒煙，就什麼都沒吃，你這樣身子會垮掉的。懷父，這粥是你親手熬的？嗯，是啊。上一次雲少爺失蹤，你就什麼也吃不下，竹山叔硬給你熬這個粥，你就吃下去了。懷父，姐姐實在是吃不下去。姐，那你想吃點什麼？要不吃點別的，懷父給你做。懷父，姐姐問你，你怕竹山叔嗎？啊？有點怕，但又有點不怕。怪不得你聞不出來呢。竹山叔，進來吧。竹山叔，
姐，那我先出去了。嗯。戒烟，也不能把小姐的生日忘了。这是我照往年常例拟的一份单子，请小姐过目。留几项，其余的就免了吧。依小姐想法，留下哪几项？開倉計糧是一定要留的。戰爭期間，大家都好久沒有聽戲了，所以請戲班子這一項也留下來，讓全蘇城的老百姓好好的高興一下。宴席就免了，添幾個菜，全家人好好的吃一頓。小姐，照老規矩，請鄉紳4鄰赴宴，可萬萬省不得。南園的鄉紳們恐怕也已經做好了準備。這項的費用最大了，那些鄉紳們腦滿腸肥，不差這一頓。省下來的錢，還可以多招幾個學生。是，小姐。還有，給這府每一個人添一套新衣，讓他們開開心心的去聽戲。也包括下人嗎？包括。除了我，是。啊，另外，給每個煙民發10塊錢。使不得，小姐。為什麼？蘇城有證的煙民就有1萬多啊。有多少發多少，一人1份。去吧。是。姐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！世云少爺有消息了嗎？不是。外面28家煙館同時開張了，你聽，你還能聽到鞭炮的聲音。朱山叔，在。備車。是。去哪兒？扎家煙館。啊，姐，你怎麼知道的？姐姐還沒戒煙，戒到犯了傻呢。哦，是我傻。另外，叫所有的家丁在門口等我。是。反了！干嘛？你们干嘛？赵老爺，这赵老爺竟然赶到我的头上來了！趙老爺，有人叫我在您發火的時候把這封信交給您。梁中，写的都是戲文，唱。哎，這小子他媽的想的還真絕啊！你們幹什麼？住手！淮府，下一家。我正在城樓觀山景，耳聽得城外亂紛紛。現在有幫唱的了，淮府，鑼鼓點敲大點，給我使勁的砸！哎，秀玲媽媽死了，聽說是戒煙死的，是嗎？聽說這於老師自己去沒戒，真家人自己說的，千真萬確。是，找他算賬去。秀玲說了，不關於老師的事。等我們找到他，你就知道了，關不關他的事？這是幹嘛呢？打劫呀！七公公，關你什麼事兒？不關我的事，我撐着。扎舅舅，你終於忍不住了。這倒真不關你扎舅舅的事。七公公，你這一腳就跨過了河，管得太寬了吧？煙館為我所有，於侄女，你還不知道吧？你，可能嗎？扎舅舅，該你出場了吧？怎麼不可能？千算萬算，你就是沒算到，扎家會把煙館轉租給我。你姓什麼？真。我這個姓甄的關了，你這個姓甄的開。好，那我問你，這煙館為什麼叫了札記？札記透着仁義2個字，
不像你，肥水竟流外人田。七公公，你空口无凭，喊姓扎的出来说话。好小子，还真有两下子，什么事都给你算到了啊！苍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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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悲苍大把苍，崔苍，三句一声好炮响，扎某人驱马来到街前。哦呀哈，玉儿，找扎舅舅有何事啊？扎舅舅，我们可是有约在先。没错，一点儿没错。烟馆是七公公开的，没他什么事儿。我看，也没你什么事。甄府開煙館賺了幾十年的錢，現在也輪到我玩一把了。你就玩得了？請教，煙館是你開的？不是，是扎老爺租給我的。你就是八竿子也打不着。我打得着。再請教，你怎麼管？你管得了嗎？管不了就氣死你，毆死你。反正這個煙館我是開定了。七公公，我原本只以為你狂妄，沒想到你還如此的無恥。各位鄉親，大家一定還記得，當初我把煙館賣給我舅舅的時候，他曾經答應在這裡永遠不得開煙館，不得開妓院，但是現在他卻言而無信。你們說，這牌子是該摘還是不該摘？扎老爺，您的聲明剛登過，怎麼能夠言而無信呢？甄小姐，我們站在你一邊。砸了！各位仗義直言，真於謝謝你們了。野獸，你們怎麼來了？來看看你演什麼好戲。是葉少吧？哎呀，戲演得正濃，歡迎你來捧場，來助興，助我興吶！葉少，葉少不是你喊的，我問你，你有什麼資格在這裡砸煙館的牌子？問題提得好。資格？哎呀，我怎麼沒想到？問得我心裡邊好舒坦吶！當然問得好，但你們心裡不會舒坦的。扎老爺，我問你，你到底是不是振宇的親舅舅？世人皆知是也。好，你們本來就是一家的。振宇前腳賣煙館，扎老爺七公公後腳重新開張，你們串通好了的。葉少，你眼睛瞎了嗎？我是在砸呀！砸你怎麼還抽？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在借，我們全家都在借。借，砸，都是在騙人，在演戲，在騙我們有良心的中國人。有這樣演戲，有這樣騙人的嗎？各位鄉親，我振宇當初把煙館賣了，就是為了要關。為什麼？因為鴉片麻痹了我們的精神，耗盡了我們的體力，讓我們的老百姓傾家蕩產，妻離子散。這也就是為什麼我們一個泱泱大國，卻被小日本虎視眈眈。是，我們甄家以前種過罌粟，開過煙館。在這裡，振宇要向各位表示深深的歉意。20年前，我們拍賣得到的蘇城煙館的經營權，我宣布放棄，永遠放棄。你能對着大家說這些話，行啊？信，我們相信。我不信。你說你戒煙，你怎麼還給秀玲的媽抽呢？秀玲的媽媽怎麼了？被逼着戒煙，死了，上吊死了。好啊，玩出一條人命來了，殺人償命，這下你跑不了了。我們趕快去秀玲家，一定可以弄清楚。媳婦不用了，先把你自己搞清楚再說。走。你是姐姐的學生，你這麼做還算是個人嗎？懷府，葉少，你到底要搞清楚什麼？別人把命都給戒掉了，你怎麼還這麼有精神呢？什麼意思？我什麼意思？有人揭發你，你讓別人戒煙，
自己在偷偷摸摸的抽。唯恐天下不乱，那是有人造謠。有种你辟谣！走，跟我们去搜一搜。女儿，众望所归，且势不可挡啊！这一搜，你不就一身清白了吗？是啊，一搜你就一身清白了吧？好，叶少，我让你搜。但是如果你在我们甄家搜不出鸦片来，全校开大会，你要上台鞠躬，给我恢复名誉。行，给你跪下都行。不，我们是全城最有热血的人，我们代表苏城人民，要向罪恶的甄家挑战。好，你跟我走。走。姐姐，我们都是在戒烟呢，戒得一个个死去活来的。作死了，作死了！你们一个个都不怕甄瑜这个小夜叉把你们给关起来啊？哎，这是后花园，又不是屋子里，他怎么关呢？呀！哟，四奶奶，这去唱戏呀，还是准备去疯人院呢？当然是唱戏了，人生乐子苦不多。二姨奶奶，奴家又来寻开心，作践自己了。四奶奶，这不是思凡吧？任性呐！思凡那可是要被缝嘴的，天下的戏文多得去了。那你就唱一个，来唱一个呀！好，那我就唱一个。观世音，满月面枝开，妙香有善财，火龙女站立两相，菩提是占卜花千枝，夜莺播鹦鹉，玉仙鸟在灵岩神仙上下飞翔，路六枝撒甘露3000。哟，这是怎么回事儿啊？搜什么？搜大烟。那可得先从甄瑜小姐的房里搜。小姐房，搜。等等，姐姐的闺房谁敢随便搜？怀府，小姐的浴室你们都是说闯就闯的哦。怀府，让开！姐姐，让开！哎，叶少，于老师，我一直拉他，可是我拉不住。没关系，于老师心不亏。叶少，叶少，开！叶少，做老师不能这样。叶少，来迟一步，来迟一步啊！哎，叶少，我一听说就马不停蹄的赶来助你一臂之力呀。叶少，哎，你去搜。好。房里放着烟枪，还戒烟呢？它是挂在墙上，用来提醒自己。怀府，你怎么现在说话越来越像读过书的少爷了？哼，不言自明啊，不言自明了嘛。你看看，姐姐真的没收！姐姐，不要别说了！